如果伫咧西澳洲海岸上无有160只领航海岸跨鲨，其中有30只左右已经死亡。去解救官员表示，做伙伫遐跨鲨是真罕见的，相关单位也赶到现场采样本，要了解集体的这个跨鲨原因，敢是疾病引起的。 超过100个志工做伙，甲体重差不多3000多公斤的圆头海洋救起来，互伊的身体对海迄边，避免其他海洋搁坠过来。第25，至少有160只圆头海洋，伫西澳洲的托比湾克达，分布范围是沿海岸线差不多500公尺，数量是侪甲互民众看甲真毋甘。靠近对海洋的身躯顶破水，想要甲救，阁有几十只海洋是用石去大水面一直滚架，但已经伫要死去啊！现场差不多有30只海洋已经死去。西澳大学的专家讲，圆头海洋的社会关系是真歹，只要有一只海洋靠搭，其他的海洋定定拢会对得过去。 It's definitely sad, yeah. There's definitely a lot of upset people. I mean, there's a little calf over there, which is pretty upsetting. 海洋靠搭的原因有可能是对海蟹无熟悉，也是受到噪音的干扰。找无路了后，找无出口，嘛有可能是受伤破病，无法度伫海内面活动，互海流也是风吹去浅沙保遐去，或者是主动收起较浅的所在休困。为着厘清因靠搭的原因，相关单位对死亡的海洋身躯顶去采集生物样本，希望会当进一步来厘清集体靠搭敢是和疾病有关系。事实上，澳洲过去捌发生过真侪摆海洋海底靠搭的事件。去年7月有超过50只圆头海洋伫西澳洲较偏远的海沙堡死亡。1996年第4批海沙堡有320只圆头海洋靠搭，落尾敢若20只瓦咧。今年有超过50只圆头海洋靠搭伫苏格兰海沙堡死亡。Unfortunately, the outcome for our pilot whales once they strand on the beach is generally not good. We have high numbers of animals that end up dying, and so we're keen to keep an eye on their animal welfare and also making sure that everything is done humanely. 海洋生物学家过去救援，当地野生动物馆员讲，海洋靠搭了后，定定是真无乐观，有时阵无法度，只好对靠搭的动物执行安乐死，但这是上人道的做法啊。公司新闻新闻部编译。